你们要先吃什么？这个吗？好啊。是全脸的抹茶麻吉铜锣烧，剥开。哇，麻吉耶！工作客气。吃吧。好吃吗？好吃。跟一般的铜锣烧哪一个比较好吃？都好吃啊，最好吃啊，都很好吃。更都很好吃。可以把它断上啊，这样它也拿会进我的屋子。大野狼在拍你们，没办法进屋子，不用担心。菠萝泡芙。那你没有包东西耶？奶酥吗？奶油。没有奶油。它是搭内馅。像他常来这种地方的，演技就会越来越好。我们晚上就在这边睡觉吧。喂，大头会被吹去贴头，因为我们很重啊。哇，谢谢，这根本就是人生最极致的享受，完美。我给你们。口水吗？口渴了吗？口渴了。草莓多多是酸酸的，我的飞山山是乳乳的。乳要喝33。我要喝草莓。草莓。你有酸酸的味道。酸酸的味道是怎样呢？我自己。我跑到我们架头里了啦！那是苍蝇。你怎么知道是苍蝇？因为他跟我说的。我不爱苍蝇，我只爱爸爸和妈妈。你不爱我了？我爱你。还有啦，还有啊，是湿湿的。好吃吗？寿司。一定要有寿司啊！看起来蛮好吃的。我要吃。哇，这叫葡萄哎，麻辣哎。吃水果，你看得到我吗？看到你。我也看得到你。还有大家都在做什么？哇，好漂亮啊！有没有留下垃圾？没有。哦，啊，我的鞋子坏了，湿了一双鞋子。那一双你穿8年了。平地森林园区再见，以后我们再来。